预热3到5秒，漆浆涂抹不要太多，适量就好。贴片对好焊脚。风枪370，风速40，画锡自动上漆焊脚，易焊接，残留少。贴片就是这么简单，你学会了吗？机脚旮旯怎么拆？先涂抹爱情。风枪370，风速40，均匀加热煎镊子准备好撬芯片，轻松拿下电烙铁，不行吧？锡膏一般需要冷藏保存，当你使用完之后，记得密封保存。如果放入了冷藏中，使用之前要提前拿出来解冻，常温下可以保存半年。